胆鼾与其他类型的睡眠呼吸障碍可能导致身体长时间缺乏足够氧气。科学家认为，血氧浓度偏低恐怕会刺激提供肿瘤细胞养分的血管增生，促进癌细胞生长。未来，医师可能借由阻止胆鼾来协助打击癌症。美国威斯康辛麦迪逊大学科学家在一项长达22年有关睡眠问题的研究中，检视逾1500人罹癌的几率。结果发现呢，患有严重睡眠呼吸障碍者罹癌的死亡率是没有类似问题者的4加8倍。中度患者的癌症死亡率则是一般人的2倍，轻度患者的癌症死亡率则较一般人高出了约10%。在睡眠呼吸障碍中，最普遍的类型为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的呼吸道在呼吸周期中经常塌陷，造成患者喘不过气来。典型的症状是打鼾以及反复的醒来。睡眠呼吸中止已知与其他疾病，例如过胖、糖尿病、高血压、心脏病发作以及中风等等有关。由于过胖本身即可能引发癌症，因此研究人员就特别考量到了参与研究者的体重以及其他可能影响到研究结果的因素，例如年龄、性别以及是否抽烟。但即使考量到这些因素，睡眠呼吸障碍与癌症间的关联依旧存在，而且对体重正常者的影响甚至比体重过重者更大。因此，研究人员就相信，这表示了睡眠呼吸障碍本身极可能增加罹癌风险，而不是仅为健康不佳的征兆之一。